林梦拉起大腿的裤子，直面不公，而粉丝在喊小伤的话将会不再容忍。姚明跟郑薇啊都被征服了，女郎呢将要做出意外的重要决定。谈到我们女郎的林梦，跟大家聊一下三个点。第一个点，林梦面对着质疑，她终于用实力证明了自己，而且她拿到了亚洲杯的冠军。林梦的关键三分球成为了我们比赛的赢球，关键的时刻的胜利。那么李梦在比赛过程当中，尤其是打完比赛，他把大腿的裤子，尤其是有品牌的商标呢，直接给卷起来拉到他的大腿上面了，也就是把商标呢给盖住了。包括了在颁奖的过程当中，李梦也是把这个商标呢给卷到了一起，把大腿拉上来啊，把商标给盖住。李梦这个做法惹争议，但是李梦这么做他的背后是因为什么呢？其实是有原因的。因为呢，包括了李梦在之前资商当商的事情，还有跟张龙之间的事情曝光之后，李梦当时呢一度被推到了风口浪尖啊，大家都以为李梦呢会由此啊，很可能会受到一定的封锁，也就是呢关于李梦未来的比赛可能打不了了。没有想到李梦用他的实力，用事实证明了一切啊！现在李梦重新站回世界冠军的大赛舞台，而且他是赢下了胜利。李梦在颁奖的时候呢，也把这个商标，把大腿的这个裤子给卷了起来，其实呢就是为了回应了当时啊这个品牌商把李梦所有的视频还有所有的宣传以及任何的代言呢全部都删掉了，也就是把李梦之前的所有事情都撇得一干二净。那么现在呢，李梦啊他站到了这个冠军的舞台上，他把这个合作的商标也给掩盖了起来，很明确呢就是回怼了对方，你能够这么对我呢，我也能够直接给出回应。面对不公，李梦确实做的是比较直接的。第二个点呢，就是针对李梦被不少专家球迷所提出的各种质疑啊，如果再有人去说关于资商当商的事情呢，李梦将会不再容忍啊。据了解，包括了之前李梦他带领着我们中国女郎拿到世界亚军，而且现在亚洲杯夺冠之后，林梦他其实一直呢面对各种质疑，他都没有做出明确回应了，包括之前跟张龙的事情。那么现在的林梦，据了解他拿到了冠军之后，依旧是有很多人议论纷纷，包括呢有不少人提到了小三的命中率真准之类的一些话语，其实是说得很过分。因为我们的李梦是女郎的大功臣，我们中国女郎没有李梦真的是很难赢下冠军。包括这一届的世界杯，大家都知道中国女郎的胜利呢 60% 以上的这个荣誉呢都是由我们李梦带队赢下来的。虽然李梦的战绩呢达不到现在世界第一的水平，但最起码来说在亚洲称霸前锋的位置，在国际赛场当中帮助女郎啊成为救世主，成为 MVP， 李梦完全都说得上的。所以呢现在啊针对各种各样的评价，还有呢那些提出对李梦各种质疑的部分专家球迷朋友们，在接下来呢要注意了，不然的话李梦啊将会不再容忍。针对不少呢去批评质疑李梦的这些说法呢，其实李梦啊接下来也会拿出相应的行动措施啊去管控，也就是呢去提出申诉。所以接下来其实对李梦呢大家不必要有过多的质疑了。第三个点呢，我们中国女郎的姚明跟郑薇做出了一个很意外的决定。其中李梦由于她的优秀顶尖的发挥，她过去所有的个人私人的事情都可以抛到身后，接下来李梦会成为我们女郎的带头人，而且她将会成为女郎的顶梁柱，未来呢不会掉出女郎的战队。因此啊，李梦她是说明了一个道理，用实力能够证明一切，只要她的荣誉足够高，实力足够强，可以掩盖掉一切的个人的私人事情。而且从女郎的角度来看，李梦说得上我们的大功臣，我们没有必要有任何的过多批评和质疑。既然李梦带领着我们中国女郎赢下亚洲杯的冠军，她能够帮助我们拿回我们的金牌，拿到我们的冠军荣誉，其实我们就应该100%的认可李梦，支持李梦才对。而对于李梦他个人的事情也好，更多呢是个人的意愿，以及呢包括了之前张龙一系列的事情，我们其实呢没必要过多的追究，更加应该专注的是当下，专注的是李梦未来的大赛能够继续帮助女郎赢下更多冠军。同时啊，对接下来的女郎战队呢也将会以李梦为主来展开首发的阵容，进而呢去争夺世界大赛的冠军。大家是否支持李梦？说说你的想法，谢谢大家。